可怕的萨斯病毒感染了夜色镇附近的村民和花草树木。恶魔康斯坦丁、巴朗和巨灵恶煞联手报复猪猪侠。在最危险的时刻，猪猪侠借助世界之树的自然力量，战胜了3个恶魔，并彻底消灭了萨斯病毒。猪猪侠3人也各自获得了增强实力的礼物，继续上路去寻找破碎的猪猪开天宝剑。森林的叹息。参见厨房不败。啊，我的新宫殿果然威风啊！赶快把我的大彩电抬出来，我要看电视。是，抬电视。大王，给您遥控器。快点快点，今天有新上映的动画片看，听说很精彩。哦，动画片。回马小精灵剧场，猪和厨师。啊，就是他，猪和厨师。站住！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哎呀！哎呦！哎呀！哎呀！站住！哎呦！有没有搞错？那只臭小猪怎么可能打败厨师？这是谁编的剧本啊？给我找出来，狠狠地打一顿！回马小精灵新闻提要：刚才前线记者多多带来最新消息，夜色镇附近的萨斯病毒已经被彻底消灭，受灾最严重的花园桃大花园也已经全面恢复正常。我们赶紧联系前线记者多多。多多，您那边的情况如何？花花您好，我身后这里就是受灾最严重的桃大花园。本来奄奄一息的花草树木，现在都恢复了生机，到处是鸟语花香。我来采访一下当地的农民。大叔您好，您能给我们讲一下这是怎么回事吗？哎呀，这得多谢猪猪侠，是他打败了3个恶魔，才换了今天我们的好日子啊！这猪猪侠呀，猪猪侠，风吹雨打都不怕，一掌一掌拍出去呀，魔鬼屁股就开花了，就开花。好了，我们这里的报告告一段落。什么？又是猪猪侠？赶紧传魔王魔菲斯托过来。是。这可怎么办呢？要是被猪猪侠找到这里来，可就麻烦大了。我们已经按照您说的，被猪猪侠打败了。气死我了！为什么不让我们出全力呢？哎呀，就是让我们一次又一次的输给那个臭小猪，真是恼火呀！没错，就是要让你们故意输给猪猪侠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。报！墨菲斯特大人，厨房不败，请你立刻过去。你是什么东西，竟敢打断我的讲话？哎呀，你！回去告诉厨房不败，我已经知道了。猪猪侠，我自有办法对付他。可是，还不快滚！哎呀！我们要等到猪猪侠的力量慢慢壮大了，王小二才会越来越依赖我们。
等到时机成熟了，我们就把魔法球给骗过来。到时候我们就可以对付神王古拉丁了。诶，你们看，怎么这里的大树都被砍光了？咦，对呀，是啊，这里明明是翠谷，应该是山清水秀的呀，怎么是这样的光秃秃的山呢？你竟敢偷懒儿！长官，我不敢了，我不敢了。我们大人正等着木头修建宫殿呢，你们竟敢在这里休息偷懒儿！今天我非让你们尝尝厉害不可！哎呀，哎呦！大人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住手！变！哎呀，你找死啊！嘿，哟，嘿，小妞儿，你等着，我去叫丽佳来收拾你！快跑吧！来一个我收拾一个。老伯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你们赶快走吧。那个丽佳很厉害的。我们才不怕他呢。不，丽佳可不像刚才那些士兵，她力大无穷，从来没人打败过她。哦，再厉害也不过是个人嘛。我们连恶魔都不怕，还会怕他？你们听我说，快走吧，否则你们会后悔的。后悔？他来了就知道后悔了。让他尝尝我的降龙十八掌。是谁那么大胆，打伤了我的人呢？是啊！我。是你们呢？没错，是我们。怎么样？来！啊！为什么打我呀？我什么也没说呀！哼！有本事你去找他们呐！哎呀！嘿，接招！哎！菲菲，小心呐！哇！住手！看我的降龙十八！哎呦！不自量力的小猪，实在是不配我出手啊！哎呀！哼，真没劲，我还以为有多厉害呢。小猪猪，你没事吧？小猪猪，快来人呐！大家一起来呀！来！哎呀！小猪猪，你可千万不能死啊！这么重的树，大象都会被压扁了。你还说！小猪猪，你快醒醒啊！快醒醒啊！哇，好重啊！我的鼻子有没有压扁了？臭猪头，真笨！这样都被砸到。谁知道呢？我的降龙十八掌还没有发出来就被砸倒了。要不是有猪猪盘龙战袍保护我呀早就被压成肉饼了。就你笨，发半天发不出个降龙十八掌来。啊！我每次都要发半天的啦，这样才有气势嘛。好了，没事就好啊。我早就让你们赶快逃跑，你们就是不听啊！哎，这个丽
厉家是什么人呢？竟然连我猪猪侠都可以打倒！厉家曾经是我们翠谷的护林英雄，他一直保护着这里的森林不被破坏。有一天，他捡到一个神奇的宝物，就是猪猪开天宝剑的其中一个碎片。啊！猪猪开天宝剑！是啊，我们的祖先有记载，在上古的一次人魔大战中，猪猪开天宝剑碎成了5大块，散落在人间。其中一块就落在了我们的翠谷。哦，5块！厉家把这个宝物挂在脖子上，从此变得力大无穷。在他的保护下，坏人都不敢来这里破坏。这里的树木也特别的茂盛，特别的翠绿，所以这里就被称作翠谷。哦，那不是挺好的吗？可是有一天，王小二要建造新的宫殿，看上了翠谷的树木，要来这里砍伐。厉家当然不肯，王小二就让老恶魔墨菲斯托对厉家施下了咒语，让厉家迷失了本性，成为王小二的人。啊，下咒语？这个咒语可以破解吗？只有一个办法可以破解这个咒语，可这个办法是根本不可能的。什么办法？这个办法就是找出一样东西，这个东西是厉家举不起来的，而你却可以举起来。啊，厉家的力气那么大，如果连他都举不起来，我怎么举得起来呀？就是啊，这怎么可能呢？所以这么久以来，一直没有人能够解开这个咒语。厉家帮助王小二不停地砍伐这里的树木，还强迫我们一起砍。现在这里的树木是越砍越少，翠谷就快彻底完蛋了。是啊，没有了翠谷，我们都无家可归了。当当当当，有我猪猪侠在，你们还怕什么？让我去打败厉家，破除咒语，然后拯救翠谷。啊，你刚才差点就被砸扁了，还敢去呀？我刚才只是太过掉以轻心了，谁怕他呀？难道是你害怕了？我才不怕呢！我们一起去吧。别，你们可要千万小心呐！厉家就住在山后，从来没人敢过去。啊，那我也要去吗？你说呢？我就不用去了吧，反正我去也帮不上什么忙。人家都说好不去的嘛，不要让人家去。哎呀，真是的！迷糊老师，是你把我找来拯救地球环境的，怎么可以在关键的时候打退堂鼓呢？啊，迷糊老师，没事儿的。你现在穿着猪猪金拖鞋，就算逃跑也没人追得上嘛。谁说我要逃跑了？我一见到厉家就非想把他踢死。哎，难道就是这里？厉家，你给我出来！厉家，我们来找你算账来了。哼！哎呦！哼！真倒霉呀！怎么又是我呀？我什么都没说呀！臭小子，竟然还敢来找我！我不是臭小子，我是猪猪侠。今天我就要你尝尝我的降龙18掌的厉害！猪猪侠，别吹牛了，今天还没被我砸扁吗？啊，我们今天一时大意，你别嚣张，看
看我的！变！海汉棒！不错，有点意思。到我了，哎嗨！哎！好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好玩，再来！呀，嗨！哈哈哈哈！看我今天把你给活埋了！嗨，住手！有本事你就接我一招降龙18掌！哦，降龙18掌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好啊，你打出来看看！降龙18掌！脖子上挂的就是猪猪开天宝剑的碎块吗？你小子还挺识货嘛！你怎么知道的？李家，你听我说，你本来是个好人，是这里的护林英雄，只不过被魔王下了咒语，所以才会变得神志不清的。我本来是好人，是这里的护林英雄。我们就是来这里帮你解除咒语的。解除咒语？怎么解除？只要找到一样东西是你举不起来，而我可以举起来的就行了。什么？我举不起来，你反而可以举起来？哈哈哈哈哈！笑死我了！你笑什么？好，你找给我看看。是什么东西我举不起来，你反而可以举起来的？快说！说不出来，我就把你砸扁了！我也不知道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嘿！臭小子，胆敢戏弄我！哎呀，李家，你好可恶啊！我们来帮你解除咒语，你竟然这样子对付我们！帮我来解除咒语？那好啊，你来帮我。你告诉我，什么东西是我举不起来，而你却可以举起来的呀？啊，你让我想想啊，让我想想。想想，我送你上西天去想。哎呦！李家，你有本事就把我放出来，我要和你决斗。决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好啊！我让你决斗！哼！好了，我已经玩够了，臭小猪，我这就送你上西天！嘿！我已经找到这样东西了。臭小猪，如果你再敢骗我，我就把你撕成碎片。我没有骗你，我已经找到一样东西，是你举不起来，而我却可以举起来的。什么？不可能！你说这是什么东西？说呀！
这个东西就是什么？还不快说！这个东西就是你自己。什么？哎呀，我自己？没错，就是你自己。一个人无论力气有多大，都不可能把自己给举起来，但别人却可以把他举起来。我自己。丽佳，你没事吧？啊！辽阔的森林落下一片雨，传来的声音淅淅沥沥，是雨点在拥抱消息，思念的旋律，不言不语。天上的浮云，晨风和星星，地上我和你都在倾听，小草慢慢钻出大地，绿色的旋律，我的身